在网上购买摩托车电瓶，或者是在实体店购买摩托车电瓶，如何避免被坑？今天呢，就来教大家这样一个小技能。今天呢，就来浅谈一下平时使用摩托车，如果说原来的电瓶坏掉了，这个时候呢，我相信啊，大部分的朋友呢都会首选购买新电瓶装到车上。那么购买方式呢，基本有两种，一种是在网上购买，一种呢是在实体店购买。不管是线上还是线下，买电瓶的时候呢，怎样避免被坑？如何才能买到正常电池？我相信啊，大部分的朋友都是不了解的。那么今天呢，就来教大家怎样才能买到正常电池，怎样才能避免被坑。好，首先呢，来看看我这块电瓶，正儿八经的摩托车电瓶啊。基本上摩托车电瓶和电动车电瓶最大的一个区别呢，就是桩头上面，对不对？这个摩托车电瓶呢，它这个桩头是一个方形的，而且呢有这个螺丝孔。我们安装的时候呢，可以这样安装，也可以呢这样安装，根据呢实际情况来。我这块电池，大家能不能看出来什么不一样的地方？有的朋友可能会看到，豪爵电池，看到豪爵电池4个字，肯定认为呢这块电池还不错。因为呢有豪爵摩托车，豪爵摩托车呢作为国内还不错的摩托车品牌，质量呢也是杠杠的。那么这块电池呢是豪爵电池，质量也是杠杠的。真的如此吗？咱们仔细的研究一下这4个字，看看这块豪爵电池和我们正常情况下所见到的豪爵电池到底一不一样。好，不卖关子了，没错，就是这个地方豪字。很明显这个地方多了一个3点水。我们正常的豪爵电池、豪爵摩托车，这个豪字呢，它是没有3点水的，就像这样。结果呢，这个多了3点水，也就是说呢，这块电池就是商家呢一个商业行为，用来坑大家的，打了擦边球。看到豪爵电池，你们肯定认为当前这块电池质量肯定是不错，肯定呢是原厂的豪爵电池。其实呢恰恰相反，典型的一个擦边球，看到没有？就相当于我之前买的这个充电器一样，我从网上呢明明看的是超微充电器，结果呢买到手之后发现呢延微的。遇到这种电池，就算再便宜咱们也不能要，因为呢这个质量肯定是不好的。大家想一下，如果说这个电池真的质量好，真的非常耐用，那么商家何必去打擦边球呢？对不对？何必去蹭豪爵电池的热度？没有必要，完全可以凭质量脱颖而出。大家呢，不管是购买摩托车电瓶，或者是购买其他的配件，一定要记住，打擦边球的东西我们不能要。这样的东西就算再便宜，或者说就算再贵，都是质量不怎么样的。还是那句话，如果质量真的好，那么就没有必要打擦边球了，大家了解吗？这个呢就是一个常识性的问题也非常简单。今天呢就分享到这里。你们在购买电动车配件或者是摩托车配件，有没有遇到过这种情况？欢迎评论区呢评论交流。所以我很珍惜，不敢大意。